船长往左推，重心右移，右手到中线，左按船长，就右上捋，重心左移，左手沿中线下落，下按，右手翻掌往左推，重心右移，左上右下打开，下沉，画弧，合住左胯，右掌劈，左手虎口向后打，右手提，按，左手升，翻掌盖，左手继续按，右手右上打开，转重心，往右后，右掌往右后，左手缠掌，扣脚转重心，双手合。下沉，起，双脚打开，合，与你穿梭，右脚螺旋蹬出，落地，左肘右手合，左手从右手臂内侧打出，右肘向后，手心向上，合右胯，搓地踢左膝，扣脚，左，摆上头去，左手合。按，船长，左按，右手船长，左手心往右偏，下沉，右脚微合，转过来，左手船长，右手按，翻掌合，开脚，转重心到右，双手往右上逆缠，左手拉回，右手劈下去，这是拦闸一，下面六分四臂。合，右手小指走横，挂，合，提，走上弧挤出去，往右拉开，下沉，翻掌转重心掉脱手，双手摸平拉开，翻掌走上弧合，上身为左。右肘斜，左肘平，转腰大肘，合胯，翻掌，画弧。这是六分四臂，下面单边，双手拉开，翻掌合，转重心，夹碰击下挂，右手拇指捏中指，左右拉开，左手小腹，右手往右，勾手，往前打的时候合右胯，右手肩高。合右腿，手左脚提起，往左前看，脚平开，下沉转重心，拉开，合，左右缠掌，走左上弧打开，下面云手，右勾手变掌，双手往右，左右缠掌，走左上捋，重心右移。双手翻掌合右胯提起，好开，云手一，前面都有二，三，翻掌开右脚转方向。三，船长转重心，翻掌开左脚，白莲叠叉，双白莲，下捋，转重心，船长走右上弧开左脚，手往右推，重心往左，手翻掌合左胯，双白莲。然后双手攥拳，左下右上拉开，右手抖扣脚，左手合，然后抬步。